来了，多改变，兄弟们！哇塞，哇！这些年风餐露宿，不知归途，错把异乡当成归宿。上次在这里钓鱼，被切了2副线，跑了3条大鱼，搞得我这几天呢，饭也吃不好，觉也睡不着。时隔几天过后，今天我们做出充分的准备过来报仇，省得夜长梦多。寂寞无助，披星戴月，帮着孤独。有几天没有来这个钓点了，既然是复仇，那肯定是要在老钓点复仇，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站起来。但是我们今天抵达钓点的时候，发现今天的风浪特别大，都说风浪越大鱼更贵。今天我们看一下今天的鱼贵不贵。对面那里进来了好几位钓友啊，他们已经开始打窝了。赶紧先把饵料给开一下，钓鱼网地狱猫，新香各一份吧，多开一点，我们留一点做窝子。给我们搞完，一比1比1。哦，醒了5分钟，几天没见了。喂，要么，这里的水特别深啊，再加上今天的风浪又特别大，这个饵料我们把它多沤打一下，留一半拿来打窝子。今晚吃鱼的大米，把它整一点进去。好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。今天的甘子猛攻的鬼虎神将7米2的。线组今天我们全面升级，3+2的线组，7号的金海溪浮漂吃线量也改大了3.5克。可能有的钓友会说，为什么不用更大的线组，用5+3或者6+4？我相信很多钓友都会遇到这样一个问题啊。当你们把线组放大的时候，钩放大的时候，反而就一口都没有了。你把线组一放小，它马上有来口。其实钓大鱼的话，首先第一点，大鱼它是非常警觉的，你的线组和钩太大了，它有可能不一定会吃你的钩，它不吃你的钩，你一天的话，就可能一口都等不到。直接我们今天钓底，直接手底，主要是干大的。这7米2杆子还是比较轻，像这么大的风浪对着吹啊，坐着轻松可以抛出去。来了，来了！哇塞，什么情况？这什么情况？哇，多改变，兄弟们！哇，这个变越大，多改变，多改变，兄弟们！哇塞，哇，这个变异不得了啊！哇塞，多改变！哇塞，跑过来！哇塞，兄弟们，这个变异多大！哇塞，漂亮！这是最近啊这几天钓的最大的尾锅改变，这个应该算是小锅改变的吧，估计有3斤多。我还是鲤鱼的，好大的斤啊！哇塞，第一位就给我们惊喜，漂亮，值得亲一口啊！这真的是大风大浪出大鱼啊，兄弟们！赶紧把抄网支起来，心跳开始加速啊，兄弟们！再来！
没了。哎呀，终于来了一口。哼，小家伙，小家伙。今天的口太差了，兄弟们！一尾鱼中了之后，1个多小时了没口啊，就中了尾小边鱼。哎呀！的确是风浪越大鱼更贵啊，兄弟们！哎呀，什么情况啊？钓了1尾大的，2个小的，现在风浪越来越大，一口都没有了，放弃抵抗了，兄弟们！这个风浪太大了，没办法，今天的口也特别的差。今天复仇没有成功，明天继续。君子报仇，10天也不晚。我们先在这里打个窝子，说不定过2天就发窝了，好吧？剩下的饵料打下去，花小玉米多整一点，再整一点这个毅力神颗粒、双手颗粒。这么大的水面，钓大鱼还是要打大窝啊，把鱼给诱过来。惊喜啊！这个边鱼大啊！最近在这里钓了那么多次边鱼，都没有钓过这么大的啊！好大个家伙，漂亮！这个边鱼家里的锅估计装不下啊！明天继续过来报仇啊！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